家好，我是 Teresa 曾永熙，我在梦幻乐团里面饰演的是慧玲，而且剧里面还收录了我两首新歌。你还记得吗？曾经的梦想，慢慢等待着热情孵化。所以还没看的话，赶快上 Viddsee.com 观看哦。要任性释放。